咳嗽不要乱吃止咳药，这4种咳嗽很特殊。大家好，我是呼吸科杨孝华医生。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，想和大家说一说心里话。我治疗呼吸系统疾病有20多年了，在门诊工作中，我经常会遇到一些患者，由于对反复咳嗽、咳痰、哮喘、肺气肿、慢阻肺、支气管扩张等肺部方面的不了解，可能会出现耽误治疗、踩坑、走弯路的情况。因此，我希望通过这个平台，利用我的经验和专业知识，为大家提供科普讲解和健康咨询解答服务，为大家解决实际问题。有很多咳嗽的朋友问我，为什么吃了止咳药还是没有效果？那么大家一定要及时的分辨这4种咳嗽，建议大家点个小红心，方便步骤查看。第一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以干咳为主，经常发生在夜间，遇到冷空气或者灰尘、油烟这类刺激性的气体时，咳嗽就会加剧，这是哮喘前的一个阶段。第二是酸性粒细胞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，它没有特定的时间，偶尔伴有少量的白色粘痰，可选用糖皮质激素治疗。第三就是胃食管反流性的咳嗽，这种多数在咳嗽的时候伴有烧心反酸的情况，表现在长期会对消化系统和呼吸系统造成慢性不可逆的损害。第四就是上呼吸道咳嗽综合症，表现为由鼻部疾病造成分泌物倒流鼻后或咽喉等。这4种疾病都是以咳嗽为主，治疗上也不同，所以一定要警惕有不明原因的咳嗽。